怀中反悔结婚誓言，小辉无端中箭，念出吴怀中的誓言。我知道你不爱洗碗做家事，事情都让我来做，所以都他洗碗吗？家里的碗的确都他洗，但是如果说要扫地啊、拖地，然后甚至连洗马桶，其他每碗就只有洗碗。他就上节目抱怨我说我在家里就是连洗碗都不洗，这不是誓言吗？然后观众就在今晚11点，《麻辣天后传》准时上朝。